大家不是，哎，好像又开了。你明知道人是两只手，你一摸它手就跳上来，很自然的。啊，那很自然的，人是两只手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进行习惯，哦，两只手直接给你，就没事的。但是不是？老师，他为什么那么快？当然是快啊，他是两只手，因为你已经，你这样走路走多久了？很自然的，一定是这种嘛，因为力气嘛。骑腿完了以后一定用手，手完了以后骑腿，因为这习惯的动作，它是习惯的动作嘛，所以他在实际上打的时候也是这种惯性比较多一点。所以不要以为说好像就是机器人只有一只手，那我就好了，没有这回事。你要说把它，所以他一开始习惯的时候，为什么手脚要配合？先同手同脚，我们走路是不同手不同脚哦，可是练武术的人要同手同脚，蛮奇怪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就是要改这个习惯，习惯完了再换回去。他也有啊，不同手不同脚啊，对不对？还会前进，大家不会后退，因为大家都会这样子的。后退，奇怪，后退他用手不奇怪，大家的位置跟你只有一边嘛，所以不够完整嘛，还要训练比较完整，所以它的五行是这样子：前、后、左、右、中，就这么简单嘛。你会前后左右中嘛？这是五行啊。我就告诉你，这很标准的嘛。所以他本来就是学理很简单，因为刚开始报名的时候，形意拳还是拳嘛，不是形意嘛。